好的，请大家不要眨眼，蓝色巨人他来了。吃饭不长肉，游戏玩不够。大家好，我是魔鬼秀儿的好搭档，游戏高玩浪小子。喂喂喂，臭浪哥啊，你干嘛用我的出场词啊？哎，都是自家人，干嘛要说两家话啊？臭不要脸！还有啊，浪哥啊，我怎么看着这游戏背景这么眼熟呢？一颗地球。这是星战模拟器。嘿嘿，不愧是大吃货秀妹子啊，一眼就认出来啦。那当然，只不过星战模拟器是我玩的系列，你干嘛也跑来玩了？哎，都说是一家人了，干嘛还分得这么清楚呢？不信你问问兄弟们。今天呢，浪是来做个比赛实验的。这个游戏怎么个比赛实验呢？娜娜，这个游戏呢，你是玩过的，这所有道具里边，你觉得哪个系列是最强的呢？哪个最强？这个我真没留意过。好好好，那正好，今天浪哥我啊就来试一试这六大道具里边哪个杀伤力最强，好不好？好。哎呀呀呀，这么美的地球，浪哥都不忍心下手啊。先请让我来。首先第一位出场的道具系列是宇宙系列。好的，那咱们先把宇宙系列的道具啊挨个试一遍。哇塞，兄弟们，这宇宙系列全部试完，这地球有点惨不忍睹啊！我太难了。那咱们来看看宇宙系列成绩，破坏度是84%，人口剩余23%，成绩还是应该不错的。好的，给地球恢复一下原样。接下来该第二位现代武器系列，整个活，来直接展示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我的个乖乖啊，兄弟们，这一波下来直接把地球打成这个样子了。来看一下现代武器系列的成绩，地球破坏度是68%，幸存人数是0。可以，比第一个宇宙系列还要厉害一些啊。好的，第三位有请咱们的激光系列上场，看他能打出什么样的好成绩。 Action。这激光系列虽然给地球戳了很多洞，但这成绩太拉胯了吧！给老子闭嘴！好的，不说了。第四位登场的是外星飞船系列，外星系列都是很厉害的，他们绝对能打出好成绩。外星系列都是很厉害的。他们绝对能打出好成绩。好，第五位外星生物系列。哎，到这里啊，浪先提前透露一下，这个系列里边可有新更新的道具哦。新更新的道具啊，我咋不知道啊？嘿嘿，一会儿你就知道啦。看，就在第一个道具里边新增了一名蓝色巨人。哦。那为了公平起见呢，咱们还是先展示第一个老道具啊。嘿嘿，来了，奥利给，干了，兄弟们！哇塞！一拳就能打出这种效果，兄弟们帅不帅？这个小伙伴们都看过啦，快来展示那个蓝色的巨人。好的。强烈推荐啦！想得美啊，你做梦了吗？好的，外星生物的成绩是哇！哎呀，看这地球的状态，成绩目前为止啊，肯定是最好的。すごい。最后一位冰冻系列，看他能打出什么好成绩吧。来吧，展示。
好吧好吧，好，我宣布此次比赛呢伤害最高的系列是外星生物系列。好啦，小朋友们，今天的星战模拟器比赛到此为止，这里呢浪哥祝各位恭喜发财，兔年大吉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